自己就来了啊，这个鞋子，好吧？好，那咱们就过掉了啊，这个鞋子的，因为这个鞋子我们做的全部都是手工的，而且这种皮质的话，稀有皮质，我们定这种皮质的话，足足等了将近4个多月才能定得到，所以这个鞋子是不补码数啊，不加单了这种鞋子。嗯，好，喜欢的话直接去录，好吧？我就过了这个鞋子，我就过掉了啊。好，再想一想是不是可以，没问题。我们一家做了20年的手工鞋，广州鞋，品质值得你们信赖的。看8号和9号，8号和9号是什么？像鞋子姐姐他们可以入手一双尝试一下，然后给大家赠送7天无理哦。对，你拍一双试一下，感受一下咱家的品质是不是我说的这么好，你们试一下鞋子好不好穿，还得要自己上脚去试，地上盒子的凉鞋看看，哈哈，看上我地上盒子的凉鞋了是不是？凉鞋晚一丢丢啊，你在直播间晚一丢丢，现在有些凉鞋没上，上不了呢。看一下8号的，你们要看8号是不是？来，8号9号我都给大家穿一下。8号9号，要8号的扣8，要9号的扣9啊，这个是9号链接，这双是9号链接，要9号扣9，要8号扣8。这个鞋子，这个鞋子咱的新款啊，给咱家的一个新粉丝宝宝的一个体验款，老粉宝宝的一个回馈的这个鞋子，喜欢9号扣9啊。这个材质就很软很软，看到吗？这个材质是军兵处御用的一个格力特，你们在外面上买到格力特一般是那种比较硬的，对不对？但是这个格力特贼软，跟我们的这个什么，跟我们平时那种皮质是一样的软的，除了。